果你係接受耶和華天主嘅信仰，如果你接受耶和華天主嘅信仰，就必須要有一啲嘅心理準備，你必須有一些心理嘅準備，因為佢哋嘅信仰係主張人係不能夠接受捐血，唔去捐血幫人或者接受輸血。因為在他們信仰裡面不接受人對他的輸血或捐血給人，佢會根據聖經嘅經文，他們根據聖經的經文，譬如係利未記、就像利未記、使徒行傳，使徒行傳，佢認為呢個禁戒血液咧係指到不能夠輸血或者係捐血。他們以這些經節作為支持他們不應該輸血和捐血的道理。我話舊約上帝有咁嘅命令，然後在舊約裡面，上帝有這樣命令；新約上帝有咁嘅命令，新約上帝有這樣命令。所以既然新舊約都有，所以在新舊約都有，咁我哋有禁戒血液，所以我們就禁戒血液，唔能夠去捐血幫人，不能夠捐血幫人，又唔能夠喺有需要嘅時候，譬如做手術去接受輸血。也不可以在人有需要或者自個有需要的時候接受輸血。咁究竟佢哋點解會咁睇咧？究竟他們為什麼這樣看？佢就會引用利未記耶和華嘅説話，他就引用利未記耶和華的話。耶和華當時係吩咐以色列人，耶和華當時吩咐以色列人，就以色列家中嘅人，就是以色列家中的人，同埋寄居喺佢哋中間嘅外邦人，而寄居在他們中間的外邦人，係唔可以食血，是不可以吃血。如果食血咧，如果吃血，上帝就會同佢反面，上帝就跟他反目，讓佢從民中將佢哋剪除，把他們在民中剪除。所以佢引用利未記嘅第17章10節咁講，因此他引用利未記17章的11節這樣說：凡以色列家中的人，凡以色列家中的人，或是寄居在他們中間的外人，或是寄居在他們中間的外人，若吃什麼血，若吃什麼血，我必向那吃血的人變臉，我必向那吃血的人變臉，把他從民中剪除。把他從民中剪除。嗱，為舊約嘅聖經耶和華清楚吩咐，唔能夠食血。你看舊約的聖經，耶和華上帝清楚吩咐不可吃血。新約嘅使徒行傳，使徒有禁戒血液。在新約裡面，這個使徒也禁戒血液。咁我哋點可以接受輸血或者捐血幫人呢？我們怎麼可以接受輸血或捐血來幫人？你話喂，通喎，你說這樣不通啊？上帝話唔可以食血啫，上帝說不可吃血而已啊。點解連捐血幫人或者輸血都唔得呢？為什麼連捐血和輸血都不可以啊？點解呢？為什麼？佢就會引用使徒行傳嘅説話，他會引用使徒行傳的話，係使徒吩咐我哋要禁戒血液。因為是使徒吩咐我們要禁戒血液。佢話咩叫禁戒血液？什麼叫做禁戒血液？就完完全全係唔掂血液，就是完完全全不碰血。你話呢個太過分，這也太過分。冇問題，沒問題。話起碼起碼唔能夠接受輸血或者捐血啦。還不可以接受輸血和捐血嘛？你話點解咧？你說為什麼？佢會同你舉一個例子，他會舉另外一個例子。佢話當一個酗酒嘅人，他說當一個酗酒的人，佢因為飲酒飲得太厲害，所以有病啦。因為喝酒喝得太厲害就患病，所以要睇醫生。所以他需要看醫生。咁睇完醫生之後，醫生點樣吩咐佢咧？當他看完醫生之後，醫生對他怎麼說呢？我話你要戒酒啦。他說你要戒酒。我話哦，好戒酒戒酒。咁佢話咩叫戒酒啊？什麼叫戒酒？佢引用呢一個例子，他引用一個例子。如果醫生叫你戒酒，如果醫生叫你戒酒，梗係就唔單止叫你唔好飲酒咁簡單啦。當然就是不單止叫你不要喝酒那麼簡單啦，叫你戒酒，還要你戒酒，就完完全全同酒斷絕關係，就是要你把酒跟你完全隔絕，咁先至叫禁戒酒精啊嘛。那就是禁戒酒嘛。唔通一方面就叫你戒酒，難道一方面要你戒酒，一方面就鼓勵你可以將血液打進
可以將酒精打進血液入邊咩？可以把酒精打在血液裡面嗎？咁唔可能噶嘛。當然不可以。咁所以喺咁嘅情況底下，所以在這樣的情況下，喺呢個例子底下，在這個例子下面，上帝叫人禁戒血液，上帝讓人禁戒血液，又點會鼓勵你或者准許你捐血或者輸血咧？又怎麼會鼓勵你或者容許你捐血而輸血？佢有信徒聽到之後覺得合理，信徒聽了之後好像很有道理，但係佢唔明白呢個比喻咧係比喻不倫。但他不明白這個比喻只是比喻不倫。有冇話見證人用戒酒呢個比喻去無限擴張到上帝要人禁戒血液啊？耶和華見證人用戒酒作為一個比喻來形容上帝要人禁戒血液，係比喻不倫。這樣的比喻是不對。點解咁講咧？為什麼這麼說呢？我哋要了解舊約聖經以至新約聖經嘅吩咐，所謂禁戒血液嘅意思係咩先？我們要清楚知道上帝禁止人這個血液的真正的意思是什麼。喺舊約嘅時代，在舊約的時代，係一種冇冰箱嘅時代，但是還沒有冰箱嘛。當然新約都冇啦，當然新約都沒有啊。喺仲未有冰箱嘅時代，還沒有冰箱的年代，仲未有好理想嘅殺菌嘅時代，還沒有對細菌的那個殺菌的那個技術。如果要食血，如果要出血，係好危險嘅事，那是很危險。所以從生理角度去講，所以在生理角度來說，上帝係吩咐以色列人係唔好食血，上帝吩咐以色列人不要吃血，亦都可以為到以色列人嘅身體嘅着想，是為了以色列人身體的着想，為到佢身體嘅好處，為他身體的好處。要大聲啲，我覺得。好暗啊，睇唔到啊，睇唔到個樣啊。呢個係禁戒血液嘅一個客觀嘅好處，這是對禁戒血液的一個客觀的好處。咁呢個都唔係一個主要嘅原因，這不是一個主要的原因。主要嘅原因係咩咧？主要的原因是什麼？喺舊約嚟講，在舊約來說，上帝吩咐以色列人禁戒血液，上帝吩咐以色列人戒血，唔好食血，不要吃血，係點解咧？是為什麼？耶和華見證人嘅朋友，耶和華見證人的朋友，佢可能斷章取義，他們要斷章取義，就忘記咗或者有意無意忽略咗利未記17章嘅11節。他有意無意把利未記的17章11節給忽略了，所以就唔知道點解上帝要以色列人唔好食血。他們就不大清楚為什麼上帝讓以色列人不要吃血，又唔知道上帝點解要以色列之中嘅外邦人唔好食血。然後不知道上帝為什麼要以色列的外邦人不要吃血。其實喺利未記17章11節裏邊清楚講咗㗎啦，其實在利未記的17章和11節清楚告訴我們，就係上帝要將血液係分別為聖，上帝要把血分別為聖，上帝要揀選血液有特殊嘅用途。上帝要用血作為另外一個特殊的用途。利未記17章11節，利未記17章11節，上帝咁講，上帝如此說，因為活物的生命是在血中，因為活物的生命是在血中，我把這血賜給你們，我把這血賜給你們，可以在壇上為你們的生命贖罪，可以在壇上為你們的生命贖罪，因為血裏有生命，因為血裏有生命，所以能贖罪。所以能贖罪。血液嘅屬靈意義血的屬靈意義係可以用嚟贖罪，可以用來贖罪，因為血液係象徵住生命。因為血液象徵着生命。所以呢度講啊，血裏有生命，所以這裡說血裡面有生命，呢個同輸血去救血、捐血救人，同接受輸血拯救自己係息息相關。這裡跟那個輸血和捐血救人是同出一轍。所以上帝為咗將血液分別為聖，有一種特殊嘅用途。上帝把血液分別為聖是有一個特殊的用途。呢個特殊嘅用途係我哋好需要去重視嘅。這個特殊的用途我們應該特別的重視，係贖罪，那就是贖罪，係救贖，拯救，係挽救生命，生命的拯救，好清楚嘅。很清楚。但係耶和華見證人嘅朋友係忽略咗呢個重點，那耶和華見證人的朋友忽略這個重點，就純粹從字句去了解聖經，
纯粹在字句里面了解圣经，然之後引用戒酒呢一種比喻不論，然後引用這位戒酒的作為比喻，就話既然醫生叫你戒酒，唔通佢會主張你將酒精打入血液裏邊咩？他說醫生要你戒酒，難道你會把酒精打在血液裡嗎？佢話係冇可能嘅，說這是沒有可能的。咁啊係咯，佢話他說就是啊，既然冇可能，既然沒可能，醫生叫你禁酒就係主張你將酒精打入血液，醫生叫你禁酒，就是要你與酒精隔絕。咁上帝叫你禁戒血液，唔通佢會主張你將血液輸嚟輸去咩？上帝要你戒血，難道主張你用這個血用捐血嗎？所以係唔通嘅。所以你是不通的。佢呢個講法嘅邏輯咧係有嘅，他這個說法好像很有邏輯，但係比喻不倫。可是比喻不倫。點解咁講咧？為什麼這麼說呢？第一，佢唔明白聖經入邊上帝要求禁戒血液嘅重點。第一，他們不明白上帝在聖經裡面要求禁戒血液的重點。基於佢唔明白呢個重點，因為他們不明白，所以佢亦都會利用一啲錯誤嘅比喻放喺禁血呢件事上面。他們才使用了錯誤的比喻在這個禁血上面。所以邏輯係好似啱，